舒淇与林熙蕾因同在电影圈中，相互竞争是必须的。看似敌对的两位女影星，私底下竟是超级好朋友。据悉，林熙蕾成婚时哭得稀里哗啦的就是舒淇，两人感情好到曾经相约，如果将来都没有遇到好男人的话，就要一起共度余生。如今林熙蕾找到她生命中的真爱，舒淇也满心诚挚的祝福，特地送上黄金龙凤手镯，并飞去马尔蒂夫参加林熙蕾的婚礼。在演艺圈里要寻得知心是多么的不容易，好友结婚了，舒淇满心祝福并帮林熙蕾举办单身派对。在卡片中她写着，我最最最最亲爱的，超舍不得你的下半生要跟别人一起度过，要知道我可是忍着痛含着泪才能将你托付给一个更爱你的人，我会将对你的爱化为万千幸福的天使围绕着你，所以你一定会永远充满着喜乐，所以你一定会很幸福。字字句句令人感动的话语是他们一辈子都不会忘的。夜色的新闻中心。